在法国巴黎举办的奥运会呀，好像不是蛮引人注意的。但是一位博主在网上发了一个视频的，他蛮引起大家的注意。就像武汉市前段时间温度蛮高，大家要休息好，离不开空调有关。因为去参加奥运会的这些运动员呐，怕在法国那个位置的温度蛮高，法国的它宾馆这里啊又没得空调，所以呢我们就自带了空调去了。为了让这些运动员呢休息好，有精力参加比赛，自带空调到法国这些宾馆里面呢去安装。但是这位帖子呢，它里面说法国奥委会呀，法国那些宾馆呐，他反对，说是不让安，说是影响了美观，说是安了空调，我们这里运动员休息好了，别个运动员没休息好，这有点不公平。但是这位帖子的对错呢，是不是真实的不清楚。但是对于这样的一个博主报道的新闻呢，我是不相信的，因为我想那么呢，法国人不会这么少，我们这边带去的空调安到他那里，全部是免费的。奥运会看完了，我们回来了，这位空调我们未必还会带回来，拆下来，肯定是不可能的，就放在那里，直接会免费的送给他。这也给他们来添加了一些设备啊，对酒店后面的经营有一定的好处啊。法国人什么少也不会少得这狠吧？送来的东西他会不要，会拒绝。下面就是那位博主的他说的这个事情的具体内容，看大家分析一下，会不会有这样的事情发生呢？这会不会是一个真实的事呢？我刚才刷手机啊，看到说巴黎市政府出台了规定，就是不允许自己私自安装空调。我估计不少的中国人会觉得很奇怪，我自己花钱装个空调有啥不行的？对此呢，法国巴黎市政府给出了4个理由。第一个就是不安全，你私搭乱建在哪个国家都是不被允许的。第二个，不允许你打孔啊，因为你装空调你必须得打孔，对吧？那不行，不允许你打孔。我的楼我做主，愿意打你比赛完了之后你回家打去。第三个就是不美观，一栋大楼不是整齐划一一字排开的装空调，而是东一个西一个，有碍观瞻。第四个最重要，要保证公平，就是所有的运动员们在同等条件下参加比赛，而你装空调我不装。假设啊，我热的要死，我一宿我没睡着，而你呢舒舒服服的睡了一宿，那不就不公平了吗？要热大家一起热，这样比赛才公平。其实法国热吗？如果和中国比起来真的不热，我估计其热度啊也就和那漠河差不多。而这样的温度需要开空调吗？我认为不需要开。您觉得我说的在不在理？ OK， 就到这儿，咱下期再见。这位博主他说的这个法国巴黎奥运会的这个安空调的事情，我是不赞成的，反对的。我觉得不可能有这样的事情发生。法国它至少是一个发达国家，奥运会又是一个大型的赛事，估计让运动员休息好，这是一个最基本的要求。他们肯定会考虑安排的非常周到。再一个，我觉得么呢？不光是地理角度考虑到法国那里的气温比较高，它酒店里面没有空调，我们就是要买了空调去安的话，也肯定会前期的和别个沟通一下子，起码一些具体的事宜要进行协商。因为我们作为一个客人，不可能在别个的房子上随便去打洞去安空调，没经得别个的同意，这样的事情是绝对不可能的。假设我们现在买的空调带得去，也肯定经过和别个进行协商了的，才会征得他们的同意，可以使用。像这位博主说到的，完全没进行协商征求的情况下，把空调带得去，别个突然提出反对，这样荒唐的事情是绝对不可能的。我们要进行理性的分析一下，你在别个屋里去做客，和别个屋里的居住条件环境没得你屋里好，在不征求别个同意的情况下，把你需要的东西搬到别个屋里去，你说有没得这样的事情？问题是还不和别个商量，不征求别个的同意，就这么简单的道理。大家觉得会不会发生有这样的事情呢？
说说你们的看法。